看哟，这个洛洛啊，你妹生的娃，赶紧的就来抢了啊！出来了，回来，出来了，回来！哎呦，天哪，凶得很呢，吃的巴巴香啊！不是你的娃，看好凶了，看好凶，好凶，好凶！哦呦，哎呦呦，出来了，快点，出来了，快，出来了，出来了，回来！这是你的娃了吗？你确定一下？和你才不像呢！你还多萌，你的脸黄不拉几的。好，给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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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洛洛啊，小狗和奶奶这里，你最喜欢谁？最喜欢奶奶呀，啊，然后呢？然后才是喜欢小宝宝啊，真懂事。抱到晒晒太阳。你抱不了。哎呀，不要在我身上发凉，下去了，给你亲一下的。来亲一下，给你亲一下。这是你的娃吗？跟你长得完全不一样。不给你，哎呀，不给你。就是不给你。不给你，不给你，不给你，好凶！好好好好，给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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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洛洛，你又带娃了？你啊，妈妈啊，去上个厕所，赶紧就进来了。我们出来了，行不行啊？出来了，快出来了，真的正儿八经出来了啊！你又呲牙了。你又不敢咬我啊，又不敢咬我，光知道呲牙又不敢咬我，真的有这么爱娃呀？出来了吗？像个母鸡抱蛋一样在这里啊。嗯，摸一下你的牙，摸一下你的牙。哎呀，好了好了，出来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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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那是因为啥呀？不吃根儿。这就是啊，平时偷吃月子餐啊，上火，牙龈出血导致囊肿。你看这下面啊，我的妈呀，肿的多大！洛洛，你要是还是偷吃的话啊，到时候就只有把你的嘴巴割条口，然后你就再也不能偷吃了。看这血哟，天哪，心疼死了，心疼死了，疼死了！现在去医院检查完了，吃几天消炎药，回家。看你以后还偷吃不啊？一天天。洛洛，你在那里干啥呢？这又不是你的娃，他不会给你的，你求他也没有用。等他上厕所的时候你进来嘛，你再求他一个嘛，再求他一个，快来。一直在这求别人带娃。好乖呀。
关了啊！天黑随便瞎呢。人家开心去上厕所啊，赶紧找到机会就进人家窝里面了啊，把娃带着啊。这是你亲生的吗？啊？对我龇牙咧嘴的，你看。我做一个嘛，好吧？做一个行不行？行不行？看我凶，我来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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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看，多开心！洛洛，你进去干啥呢？待了一会儿就赶紧出来啊！一会儿开心回来了。嗯呀，不知道为什么这么稀罕娃的啊？知道你是大姨吗？你也是个狗保姆啊！快点出来了，出来了，走了。反正一会儿被打的又不是我。开心出去上个厕所啊，这洛洛赶紧的就进去把娃护着啊，又不是你的娃，快点出来，给我稀罕稀罕呗。我拿手来了，龇牙咧嘴的，你看，你看看，哎呀，不准不准我拿娃啊，我稀罕一下嘛，就只准你稀罕吗？我稀罕一下。稀罕一下，稀罕一下。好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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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了。你又想去看了？今天不行。开心在上面，你怕妈被打吗？哎呦，好了，好了，好了，带你去看，好了，好了，带你去看。讨厌的。你就这样看一下就行了，开心在里面，那就只看一个了，那就亲一个，亲一个，只能亲一个啊，亲一个，等一下开心咬你，
干啥呢？那又不是你的娃，你求他嘛？想带娃啦？不知道怎么这么稀罕娃。